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老尤。今天我要接着我的美国流行音乐地图，跟大家来聊一聊美国的流行音乐。今天我想和大家聊的是新奥尔良。新奥尔良这个城市呢，大家的印象就是烤翅啊，但是实际上这个城市具有非常悠久的历史文化啊，尤其是在流行音乐的历史上，这个城市是非常重要的。它是爵士乐的发源地啊。如果说我们到了新奥尔良啊，满大街都能感受到爵士乐的那种氛围，那种气息。那么我们聊到爵士乐，它是从新奥尔良发源的。最早的爵士乐实际上是在新奥尔良的一个红灯区，叫 Storyville， 叫斯特里维尔村，斯特里维尔区啊。因为当时在新奥尔良妓院是合法的啊，那么有一个议员啊，这个议员呢就叫 Storyville， 他提出了那个议案，他说把全城的这个妓院集中到一个区啊，以便于管理嘛，统一管理啊。这个提案呢通过了，结果这个红灯区呢就以这个议员的名字命名的，叫 Storyville 啊，这个挺有意思啊。这个议员也因此还火啊，妓院全部集中到了一个地方，大量的乐手都纷纷的走进妓院啊。妓院里面每天晚上都有乐队的好，或者是钢琴手在那弹琴，这些人是为妓女跟嫖客伴奏的，他们弹古典音乐的水平非常高，炉火纯青弹钢琴。但是呢，大家知道妓女跟嫖客他其实也不太在意你弹的是什么东西啊，就是有一个背景嘛啊，催情剂啊。有人说这个爵士乐最早就是妓院里面的啊催情剂。这些乐师常年在那妓院里面弹琴，觉得无聊没意思，他就开始即兴啊，就是本来弹得好好的，然后他就开始改编乐曲啊，从这里面就派生出了爵士乐的即兴的这样的一个模式啊。所以说爵士乐最重要的一种演奏方式，就是演奏概念，就是讲究即兴啊，就是从妓院的那些钢琴师那些乐手里面发展出来的。那么爵士乐为什么会在新奥尔良诞生啊，而不是其他的城市，这个是跟这个城市的历史背景有关系。那么我们知道新奥尔良这个城市呢，曾经经历过法国殖民跟西班牙的殖民，后来美国人从拿破仑手里啊，花了很便宜的价钱把整个路易斯安那州买下来啊，这个新奥尔良才属于美国的这样的一个版图啊。因为这个城市呢，它有过法国西班牙的殖民，所以说它留下了大量的欧洲人的后裔。那么同时这个城市新奥尔良位于南部的一个港口城市，当年在贩奴时期有大量的黑奴贩卖到美国的时候，被运到美国的时候，很多人都是经过这个新奥尔良啊，这是美国第二大港口城市，先到新奥尔良。然后因为新奥尔良这个城市呢，它是密西西比河的入海口啊，大家知道密西西比河呢是贯穿美国南北的一条河啊，所以说新奥尔良是一个中转站，黑人被运到这儿，然后呢经过密西西比河被转运到其他城市啊。你看从新奥尔良它可以运到密西西比州、阿肯色州、田纳西州、肯塔基州、密苏里州，然后呢伊利诺伊州、爱奥瓦州、威斯康星州，最后到达明尼苏达州。所以说这一条河非常重要啊，这个我们有一部音乐剧叫老人河嘛啊，就是讲的这个密西西比河沿岸的黑人生活的。所以说这个城市它既有大量的白人，欧洲白人的后裔，同时呢也有大量的黑人，非洲黑人的后裔。所以在这个城市中，它的这个文化它是融合了非洲的文化跟欧洲的文化。所以我们讲爵士乐的诞生，它就是在非洲音乐跟欧洲音乐的碰撞中产生的这样的一种音乐。那么我们知道欧洲人玩的就是古典音乐，然后呢非洲人，非洲后裔黑人玩的是什么呀，他们就是 blues， 就是当年身为黑奴的时候他们在田间劳动时候唱的那些田间歌曲，劳动号子后来演变成的那种叫 blues 啊，蓝调，就这种音乐。
到了1897年，啊，我们刚才讲过，这个议员叫 Story， 他提出了一个议案，就是把妓院集中到了一起，啊，所以说呢，这个地方开始成为爵士乐的一个摇篮，因为妓院的存在，大量的乐师啊，他们要谋生嘛，他们就走进妓院，黑人乐手也走进了妓院，白人乐手也走进了妓院。好，在这样的一个花天酒地的一个红灯区，爵士乐孕育而生了。黑人乐手跟白人乐手有了更多的交流碰撞的机会，也就是说，欧洲的古典音乐跟非洲的那种 blues 黑人音乐碰撞到了一起，撞出来的就是 jazz， 就是爵士乐。那么这里面这两种文化的融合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在1894年，新奥尔良城市法颁布了一条新的法案，就是原来啊，欧洲人的后裔，他们被看作是白人，就当时的种族隔离非常严重嘛，所以他们的这个划分呢，他们是被看作是白人来划分的，因为在这个新奥尔良有很多混血，他们是大部分是白人的爸爸娶了黑人妈妈，啊，黑人妻子，然后生下来的孩子，啊，什么颜色？大家猜，呵呵，这个是混血黑人，啊，我们在历史上把它叫克里奥人。这克里奥人呢，其实就是白人跟黑人的一个混血后裔。这批人原来是被当白人看待的，种族隔离嘛，他们是被划分在白人群体中。但是1894年采取了新的种族隔离法之后，他们被迫的划分到跟黑人为伍，因为他们身上带有黑人的血液。所以说呢，从这个时候开始，就他们身上那种炉火纯青的古典音乐的那种底子，开始跟黑人啊那种底层的黑人的民间的布鲁斯有了很多的结合的机会。因为在那个时代啊，白人有一些欧洲后裔，就比如西班牙法国人的后裔，很多的中产或者中产以上的这种社会阶层，他们对孩子的教育都是比较重视，他们有一些甚至把孩子送到欧洲去学习啊，所以他们很多都会弹钢琴啊，有玩古典音乐，会吹那些什么管乐啊，啊，也有一些可能会拉小提琴啊，就是他们总会有很多乐器，他们玩的乐器呢也基本上都是欧洲的乐器，比如钢琴、单簧管啊，或者是像这个小提琴啊、管弦乐那些乐器。而黑人呢，黑人会玩什么？黑人大部分人会吹小号。为什么会吹小号呢？啊，那么这里呢又得讲到另外一个内容，就是新奥尔良曾经是美国非常重要的管乐器制作中心，而且呢，它在南北战争之后，南方11个州的联邦的军乐队全部都解散了。那么解散之后呢，这些管乐器就散落民间，就是黑人可以花很少的钱，可以买到一个很便宜的管乐器。啊，那么大家知道，这管乐里面铜管用铜量最少的就是小号，对吧？它体积小啊，它又便宜，所以说好多黑人自学，他们都会吹小号，那么有一些会吹长号，所以说导致后来爵士乐里面铜管乐非常重要，就是这么来的。小号、长号、萨克斯啊，这是爵士乐里面最重要的三大乐器。这个呢大家可以看出来了，黑人主要是玩铜管乐啊，那有一些会弹吉他啊，当然了，吉他、班卓啊、班卓琴啊，这些都是很多黑人会。然后呢，白人呢，钢琴，很多都是钢琴，或者是单簧管、小提琴，这些古典音乐里面的乐器。所以这些乐器交叉在一起，那也就形成了早期爵士乐啊，我们把它叫新奥尔良爵士。新奥尔良爵士乐队里面的配置一般都是什么呢？小号、长号啊，然后单簧管、小提琴、钢琴。Double bass 跟架子鼓，就这个6-7件乐器是他常用的啊。那当时最早的这个爵士乐里面没有萨克斯，萨克斯是后来到爵士乐转移到芝加哥以后才出现了有萨克斯啊。就是最早的我们讲的叫南方的新奥尔良爵士，就是这样的一个乐队阵容啊。它的历史基本上就是这么而来的。那么在音乐上呢，爵士乐有两种非常重要的音乐形式，一个叫 ragtime， 啊 ，ragtime 就是属于一种钢琴音乐，
要是这个克里奥尔人，就是白人跟黑人的这个混血啊，他们这些人手里弹的，他们玩的就是这个 ragtime 啊，这种音乐也是非常有律动感的，非常好听的爵士钢琴啊，是早期的爵士钢琴的一种。然后呢，黑人他们玩的就是 blues。爵士乐的两大来源就是 ragtime 加上 blues， 也就是欧洲的那种古典音乐文化根源加上黑人的非洲音乐的这种文化根基结合在一起产生了爵士乐啊，所以说爵士乐是黑白两道，黑白的结合，就是美国的很多音乐其实都结合了黑人跟白人的音乐文化，摇滚乐也是如此，爵士乐也是这样。好，这就是爵士乐的一个源头。好，今天我们这个话题就先聊到这儿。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